我应该，我应该等待，我应该学习。你应该去，你应该读。他应该观察，他应该洗，他应该听，他应该打电话。我喜欢，我喜欢玩，我喜欢读。他喜欢跑。 他喜欢说：“你喜欢学习，你喜欢做菜，他喜欢走步，他喜欢洗。”数字，有一个苹果，有两个苹果，有三个苹果，有四个苹果，有五个苹果，有六个苹果。 有七个苹果，有八个苹果。我的、你的、他的、他的，那是我的笔盒，那是我的篮球，那是你的书桌，那是你的衣服，那是他的笔记本，那是他的鞋，那是他的包。 那是他的发卡。我的年岁，我五岁，你六岁，他七岁，他八岁，我们十岁，他十一岁，他一岁，他们两岁。我的梦想，我的梦想是棒球选手。 我的梦想是总统，你的梦想是警察，你的梦想是高尔夫选手，他的梦想是歌手，他的梦想是演员，他的梦想是老师，他的梦想是科学家。我学习，我学习数学。 真学习英语，他学习科学，迈克学习汉语，你学习计算机，他学习技术，我的朋友学习社会，我的妹妹学习日语。味道，味道好吃，味道不好，味道咸，味道辣。 味道苦，味道甜，味道酸，没有味道。我们一起吧，我们一起打乒乓球吧，我们一起游泳吧，我们一起吃晚饭吧，我们一起读书吧，我们一起开车吧，我们一起上学吧，我们一起写诗吧。 我们一起搬椅子吧。所有，他有他的铅笔，他有他的狗，他有手机，我们有书，他有相机，他们有鞋，我有午餐盒饭，你有猫，我应该。 我应该等待，我应该学习，你应该去，你应该读，他应该观察，他应该洗，他应该听，他应该打电话。我喜欢，我喜欢玩，我喜欢读，他喜欢跑，他喜欢说。 你喜欢学习，你喜欢做菜，他喜欢走步，他喜欢洗。数字，有一个苹果，有两个苹果，有三个苹果，有四个苹果，有五个苹果，有六个苹果，有七个苹果。 有八个苹果。我的、你的、他的、他的。那是我的笔盒。那是我的篮球。那是你的书桌。那是你的衣服。那是他的笔记本。那是他的鞋。那是他的包。那是他的发卡。 我的年岁，我五岁，你六岁，他七岁，他八岁，我们十岁，他十一岁，他一岁，他们两岁。我的梦想，我的梦想是棒球选手，我的梦想是总统，你的梦想。 是警察。你的梦想是高尔夫选手，他的梦想是歌手，他的梦想是演员，他的梦想是老师，他的梦想是科学家。我学习，我学习数学，真学习英语，他学习科学。 麦克学习汉语，你学习计算机，他学习技术，我的朋友学习社会，我的妹妹学习日语。味道，味道好吃，味道不好，味道咸，味道辣，味道苦，味道甜，味道酸。 没有味道。我们一起吧，我们一起打乒乓球吧，我们一起游泳吧，我们一起吃晚饭吧，我们一起读书吧，我们一起开车吧，我们一起上学吧，我们一起写诗吧，我们一起搬椅子吧。所有。 他有他的铅笔，他有他的狗，他有手机，我们有书，他有相机，他们有鞋，我有午餐盒饭，你有猫。